个选举当中呢，连胜文的照片可以说是被网友发现到有最多问题的，甚至被哭搜的次数也是最多的。您再来看看的是，连胜文日前到了长荣集团来拜会的时候，跟长荣的总裁张荣发一起来合照，但是网友就发现到说，这个照片的比例怪怪的，因为连胜文的身高非常高，超过190公分，但是张荣发站在他旁边，怎么好像比大家的印象当中长高了不少？原来长荣赶快的告诉大家说，这张照片在发布之前呢，经过了微调，就是把总裁的身高稍微的修长了一点点，原本呢大概是比连胜文再矮一个头左右，可是身高硬生生被拉长。很多人都在说，这个修正的动作到底是长荣自己做的，还是连胜文阵营自己做的呢？后来长荣是跳出来承认了，不过就有名嘴跳出来爆料说，事实上当天为了拍这张合照，还特别把张荣发从轮椅上扶了起来，只不过是不是坐轮椅呢？长荣集团矢口否认。请教经济议题，台北市长候选人连胜文亲自拜会长荣集团总裁张荣发，但比照长荣集团发出的照片，你看出来了吗？哪里怪怪的？连胜文阵营提供的照片，张荣发和身高192的连胜文站在一起，直到连胜文的肩膀而已。但长荣集团提供的照片，张荣发的头却能碰到连胜文的耳朵，长荣不得不跳出来澄清，就怕身高落差太大不好看，所以照片经过微调，并非刻意造假欺骗，引发误会，感到抱歉。事件还没落幕，网友逮到机会大搞哭搜，把连胜文和张荣发的头互相对调，看看会不会更加和谐。名嘴蔡玉珍更在政论节目爆料，为了拍这张照片，张荣发的幕僚花了好大一番功夫。张荣发一直都在住院，然后呢，就说我说那个照片的耸肩那个整个样子，感觉像很像是从椅子上或从轮椅上哪里被撑起来。不自然，这个部分我不敢断定，因为我是形容而已。改口说只是形容，但一席话却惹毛长荣，强调张荣发是从办公椅起身迎接连胜文。蔡玉珍的说法误导大众，长荣保留法律追诉权，照片造假之说持续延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